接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第8题，他说下列请用 sigma 来表示。好，第一题是1 3方、2 3方一直加到 n 的3方，所以第一题啊可以写成 sigma。那这个 n 的3方其实把 n 改成 k，k 的3方。那 k 是从多少开始呢？1的3方开始，所以 k 从1开始。第一项 k 用1带进去就1的3方，就是它。再来第二项 k 用2带进去就2的3方，就是它。哎，这很好，一直到什么时候停 ？n 停。好，所以第一小题就等于这样，看看有没有问题。第二小题，第二小题它是3加3一直加，哎，加了20个3。好，20个3，那这样子会等于什么呢？要用 sigma 表示。好，那因为每一个都是3，所以这里啊就直接写3就好。那有20个，那 k 从1一直到20，那这个那就会变成说 k 等于1的时候带进这里。因为没有 k 给它带，所以它就是3。加上 k 等于2带进去，这里没有给它带，又是3。哦，一直加到最后一项20项的时候带进来 ，k 等于20，它还是没得带，所以也是3。所以就是3加了20个，哎，果然就是跟这个一样。所以第二个就写成这样就可以了。第三个，好，第三个是特别要注意的。啊，这个呢是135啊，1乘3，3乘5啊，一直到97乘上99。那你发现这两个彼此之间的关系呢，是后项都比前项多2，所以你可以写成这个 k 乘上 k 加2 ，k 乘上 k 加2，然后它是从1，哎，这样不太好。好 ，k 乘上 k 加2的话，那应该是1、2开始，可是它1、3，好，那我们再稍微换一下。来注意哦，这个题目要注意看哦。我们这样把它分成2个数列好了。第一个数列就是属于前面第一个，第一个呢，它是1、3、5、7、9一直到97。如果把它叫做 a k 的数列的话，那这个 a k 的数列 a1就等于1，然后 a2呢就会等于3，好。那问你说 a k 可以等于什么呢？哎，这是一个什么数列？等差数列可以用什么？首项加上 n 减1，那现在是 k， 就 k 减1乘上公差，那公差是2，那首项是1，所以你可以写成这个样子，它把它合起来就是 2k 减2再加1，那就是 2k 减1。所以这个可以写成括号是 2k 减1，那是一个嘛？抱歉。sigma 括号 2k 减1，k 等于1的时候带进去2乘以1减1是不是1？k 等于2带进去2乘以2减1是不是3？好，所以它最后一项是到97，所以2乘以多少减1要等于97呢？1过来98，所以 2k 等于98，所以它应该是到49，好，49。好，那后面这一项呢？刚才讲过了，就是它都比它多2，所以把这个加2，那这个加2就是 2k 减1再加2就是加1啦。好，所以我们可以简单的用这样。那如果后面这个并不是那么简单的话，你就把这个假设成另外一个 b1 等于3，b2 等于5，然后 bn 等于99，然后看看这个 bk 要怎么写。好，写的就是写 bk， 那刚才是写 ak 长这个样子就写在这里。那你把 bk 写在这个地方，那这个就可以表示出来。看看这样有问题。